美的骑士千万见，最最最齐听我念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董乐，一个听懂听不懂都要假装懂了的正经女主播。欢迎来到今天的美的奇闻榜。第一条，今日份最奇葩，拜登在采访中睡着，还打了呼噜，难道真的是廉颇老矣？都说眼见为实，耳听为虚，可这年头呀，眼见的都不一定是真相。拿最浅显易懂、贴近生活的来说，谁还没有几张照片呢？抖音里那些个大长腿跳热舞的漂亮姑娘，现实中就一定貌美如花吗？就连我的微信头像跟本人之间还差着好几分呢。最近呀，一个拜登在采访中睡着打呼噜的视频被传得热火朝天。视频一开始，一位电视主持人说，今天早上从纽约来参加我们的现场直播。然后视频转到了拜登的镜头，拜登似乎闭着眼睛，主持人说醒醒醒醒，背景中传来了呼噜声。这个视频横空出了世，吃瓜群众很是买账，采个访都能睡着，这精神头这体力还能不能当总统了？当总统实打实可是个体力活外加脑力活，看看奥巴马就知道了，刚当选的时候那叫一个玉树临风意气风发，而8年一过，脑袋顶上黑头发都剩不了几根了。然而呀，真相真的就如视频里所展现的那样吗？打假队马上就杀了过来。路透社报道说，这段视频主要是根据2011年的一段视频和2020年的一段视频剪辑而成。2011年与主持人对话睡着的是当时已经84岁的歌手哈里·贝拉方特。贝拉方特的发言人是这么解释的，当时贝拉方特在参加一次加州 KBAK 电视台的直播，但是呢，耳机没有正常的工作，所以贝拉方特决定花点时间进行冥想。而拜登看上去打盹的画面，则是截自2020年希拉里对拜登表示支持的一个视频。在这个视频中，拜登看上去低着头或者闭上眼了几秒钟，然后又抬头看着摄像机。有一次，拜登垂眼了14秒，但是并没有证据表明拜登在那个时间睡着了。一位推特用户向路透社证实，是他编辑了这段视频。他在一条推文中解释道，他添加了声音效果并混合了2个视频，并且告诉路透社，我可是一位充满张狂想象力的艺术家，我曾经被模仿。他觉得这个创作呢，只是在开个小玩笑。路透社表示，虽然有些用户明白这段视频是以讽刺为目的，是人工合成的，但是呢，也有一些天真的小同学信以为真。一些评论表示，拜登不能管理美国，不允许拜登当选。在证实视频是人工合成之后，也有人对此表示质疑，他们一定是想掩盖真相，真是可悲。第二条，今日份最气愤，水果姐产后自拍被骂太恶心，身材羞辱何时休？这些年，社会对女同学们的身材要求似乎从来都没有停止过。从 A4 腰到反手摸肚脐，再到锁骨上可以放硬币，再看看今年大火的 BM 风，似乎呀，只有细腰长腿才能得到其他人的认可。而对自己身材不满意的女孩子们，也在这种氛围下被默默的洗脑，纷纷换上了不瘦10斤不改头像的微信头像。普通人尚且如此，明星就更不用说了。最近呀，歌手水果姐 Katy Perry 又一次冲上了热搜，但是这次不是因为发了新专辑，而是因为她的产后身材。
每日邮报报道了水果姐和精灵王子奥兰多·布鲁姆迎来了两人生命中的小天使小 Daisy。水果姐和老公握着宝贝女儿的小手，照片温馨又有爱。然而，水果姐的另外一张照片却是掀起了轩然大波。照片上，水果姐真实地展示了自己生产5天后的身材，腹部好像怀孕一般，仍然高高的鼓起，胸部穿着辅助电动吸奶器的哺乳内衣，满脸上写的都是精疲力尽。水果姐还不忘自黑一把，在照片的标签上写道：发型和化妆由精疲力尽提供。没有精致的妆容，没有潮到爆的造型，有的只是一位新手妈妈的疲惫。照片一出，不少吃瓜群众大呼接受无能，表示完全没有办法接受水果姐的这种真实状态。各种不友好的评论那叫一个五花八门。有人直截了当，太丑太恶心，这产后状态也太糟糕了吧。有人惊呼，天哪，为什么会有人把这种照片发给全世界看？有人恶意攻击，我唯一想到发这种照片的原因就是脑子有问题。还有下面的这些评论，她是我见过最丑的孕妇了吧？有没有最恶心孕期和产后身材大赛？如果有的话， Katy Perry 目前肯定是遥遥领先。怎么会有女人如此放任自己的身材？赶紧去健身房锻炼吧，或给瘦身中心打电话，真是太恶心了。这是生完了吗？她怀的是双胞胎吧？第二个孩子还在肚子里吧？我的老天，这不是给婕妤宣传打广告的吧？一个曾经无比性感的女人，现在变成了一个乏味无聊的妈妈。然而，也有很多网友这样表示：感谢水果姐，让全世界的人们看到了女性产后最真实的模样。终于有了这样一个有影响力的名人，有勇气向人们展示生完孩子以后真实的样子了。她帮了所有女人一个大忙，让人们看到女性分娩后的真正模样，而不是那些分娩1个礼拜就穿着比基尼到处摆 pose 的网红。其实照我来看，水果姐的真实产后自拍真的非常的暖心，她好像在告诉每一个疲倦的不安的新手妈妈，安慰道：你不是一个人。第3条，今日份最无奈，病毒跑得比枪子儿快，新冠肺炎成了美国警察2020年首要的殉职原因。最近警察局要招人，可是困难得很，去招人的听到的理由那叫一个五花八门。警察职业太危险，待遇不够高，名声不太好，周末和晚上也得加班。好不容易碰到有年轻人愿意来的，家长还坚决不同意。现在新冠疫情闹得凶，全美抗议吵得紧，肩并肩人挤人，警察还要去维持秩序，结果呀，就来了这么个数据统计。大美的2家非营利执法组织给出的数据显示，新冠肺炎并发症已经成为了2020年美国警察的首要殉职死因，导致至少110人死亡，甩了枪击死亡好几条街。纽约邮报报道说，2家长期追踪美国执法人员死亡情况的机构指出，至少有111名来自警察局、警长办公室和惩戒部门的警察在工作期间感染新冠病毒后死亡，是首要的死因，而且这一数字都可能还是被低估。再看看其他2个数据，美国执法官员纪念基金会指出，截至9月3日，今年死于枪击的警察是34人，而据另外一家网站报道，有37名警察死于车祸。报道指出，数千名纽约市警察局的成员都感染了这种致命且蔓延迅速的病毒。截至5月底，纽约市警察局在最近的一次公开数据时报道，
至少有48人死于新冠病毒。不过呀，除了外界的因素，这里面也有警察自己的因素。纽约邮报提到，纽约警察经常被发现无视官方的指令，不戴口罩。就连在疫情最严重的时候，纽约市警察局的头头特伦斯·莫汉纳都被发现没有戴口罩，而且直接与人握手。所以说，新冠疫情要保命，口罩记得要戴紧。来自正经女主播的日常唠叨关爱，切记切记。叨叨叨叨叨逼叨，叨完今天叨明天。我是你们的董乐，明天的美的奇闻榜等你来哦。